哇，一条意粉两份食，买啲买啲 kiss 啦！阿 Fred 同 Stephanie 前日秘密过大礼，寻日拍 MV 就大方公开放闪，延续过大礼嘅甜蜜喜悦。讲翻过大礼先啦 ，Stephanie 话公开多谢好姊妹陈莹、蔡思贝同赖慧玲嚟客串咁话。平時他們都是做開主角那些角色，但是昨天就要他們來做臨時演員都辛苦了，要拍手啊，給反應啊，全部他們都給得十分之足了。我阿姨啊、家姐啊、姐夫啊，全部都過來了，是的，因為我家姐她說她過大禮的時候都沒那麼足啊，即那麼傳統啊，她都說咦，覺得挺得意的。疫情下，天下有情人的爱情都受到考验，十对着咗，十对新人都阵脚大乱啊！阿 Fred 同 Stephanie 都一样，不过仪式其次，最紧要系大家有爱啊！我哋而家都谂住，即系寻日都倾完之后，都希望个酒席就会迟啲先摆啦，因为都觉得今年始终有一个风险喺度。咁但系行礼啊，同埋签字同埋接新娘，我哋都应该会系今年原定日子举行嘅。身為一個今年的一對新人，都覺得今年真的面對很多不同的挑戰，所以如果都是想著今年結婚的朋友，都希望大家不要氣餒，還有比較放鬆一點心情，其實可能有得多挑戰令到我們的婚禮更加難忘，希望大家都開心面對。愛是要宣之於口， Stephanie 還唱出來，用這首基本戀愛套路送給 Fred， MV 的男主角就當然是 Fred 啦。哦，我想问咧，其实如果 MV 唔系拣你做男主角，你会唔会作出反对咧？咁睇下边个做咯。有边个做你做反对？即系唔可以靓仔过我啊，高过我啊，咁就 OK 嘅，算啦。但最好最完美就梗系我做。冇人靓仔过你噶啦。好闪啊！搵到啊！系